虾，回去。啰里吧嗦，看我的这个肉太明显了，先留着。这个鸭头下面应该没什么好菜，我这个虾看着不错。虾，哇，豆腐也不错嘛。豆腐就这么香，看我的这个肉，我不会表现迷惑，我要这个鸭头肉肯定在下面。肉，你的虾在我这里，撑死你！有肉都不要，哪里？肉。